这是哪？虾仁原本是现代的一位特种兵，在一次任务中不幸丧命，没想到竟是穿越到了这长平的战场上，在穿越过来的同时，也获得了对方部分记忆。小心！呼的一声大喝，将痴呆着的虾仁拉回了现实之中。同时，他被一个粗犷的男人扑倒在了地上，而那个男人手中的长戈已然穿透了朝虾仁杀来的那人的身体。你做甚呢？你这家伙真是他娘的有运气，竟是斩首了5颗绝手，老子费尽半天也才斩首了不过3颗而已。虾仁这才回过神来，指着前方倒下的那个披甲之士说道：“那个是你的。”俺叫营救这些日子才到这长平战场来，你叫甚？我叫虾仁。你方才说这里是长平战场，你这家伙是杀人杀魔怔了，还是怎地？这不是长平，还能是邯郸？咱们武安军已经把赵军给围住了，再困他个几天，保准让他赵军走不出这个山谷。真穿越了，还是战国时期的长平之战？还好是秦军，不然岂不是没过多久又要死上一次？姓夏的傻子，赵军又冲上来了。敢不敢跟老子比比，看看谁杀的多？啊，比就比，怕你不成？二人说罢，便提起长戈，朝着下面冲去。虾仁不知道这是赵军被围困的第几日，总之看他们软脚虾一样的步伐，便是能知道他们应该是饿了许多天了。面对这些赵国兵士，秦军无异于在进行一场单方面的屠杀。秦法有令，能得绝手一者，赐爵一级，良田一顷。这几个都只是普通士兵，多杀也无用。这有个穿铠甲的。被人给捷足先登了，看来在秦国斩首立功还真是不容易呀！瞎傻子，老子和你一样。哼，狗娘养的，老子今天一定得赢过你！当秦国的兵还真他娘的痛快。姓名的，你杀了多少？7个，比你少了点。娘咧，赵军还有骑兵。这次赵军骑兵还不少，如果我们没有援兵，咱哥俩某准是要死了。不过换了这许多人头赚。虾仁没有说话，他才刚刚穿越重生，可没想着就这般早死。方剑是孟敖将军，杀！小心！是女人。胡子。发生了甚事？启禀将军，这有个女人，我方才救了她，她还偷袭我。9颗绝手，你这丫头怎跑到战场上来了？待会儿再收拾你。伤得不重，小兄弟运气不错。剑伤势不重，可是他却险些让我断子绝孙。我带着女马给小兄弟赔罪了，先把剑拔出来吧。将军且慢，您身上可带了匕首？带了，你要怎样？还请将军在小人的肩膀上划一个10字，然后再试拔剑。这是何意？明明能直接拔出来，为何还要再受2刀？将军有所不知，若是直接拔剑，恐怕带起血肉，如此便是不会了。胆小鬼！你是怎地知道这个道理的？祖上是郎中，这点本事不算什么。说吧，你是怎的混进我的队伍的？我爹安排的，我让蒙武带我进来的。这个没出息的小子，你2人跟我回营。登徒子，胆小鬼！这女子是何身份？难道是个公主之类的？娶老婆绝对不能娶这种的，太彪悍了。小兄弟，你在这里稍等一会，我先带着丫头进去。还不跟我走？武安君让小兄弟你进去，他要当面道谢。将军，您给我说句实话，武安君他不会是要杀了我吧？你这小兄弟脑子里还真是爱多想。放心吧，武安君只是道谢，不会对你如何的。小兄弟，你这是第几次上战场了？头一遭。头一遭便是斩首9颗绝手。小兄弟了不起啊！你救下的那位是我的犬女，我带她给小兄弟赔个不是。小人不敢，战场之上同袍相救，自是应当。蒙骜，将这逆女拉下去，打50军棍。热。凭什么？1. 战场之上殴打同袍；2. 于大庭广众之下冲撞本将，再加20。
将军这是不是太重了？小兄弟，这是军法，你也莫要讨好老夫。军法便是军法，即便是老夫犯法，也当受罚。敢问武安君，小人能否做这行刑官？小人左臂虽伤，右臂却还是好的。小人并非故意讨好武安君，只是不想看着如此年纪的姑娘香消玉殒。打仗死的人已然够多了，还请武安君三思。那便如此，军棍加到100，小兄弟莫要留情才是。领命。你叫什么名字？干你这个登徒子何事？还有80呢，你要是告诉我你的名字，我便打得轻些。白泽，我迟早要杀了你。武安君，小人告退。小兄弟，既然也受了伤，便留在这里吧，也好和我那逆女有个照应。这小人不过是个阵前小卒，岂敢久留大帐？你在战场上的表现，老夫不知，但光凭这9颗人头，便是能提拔你为师长，又在战场上救下同袍，老夫做主，让你留在大帐也无妨。若是班师之后，大王问起呢？那老夫自愿受罚便是。小兄弟只管歇息去吧。诺。方才对姑娘多有冒犯，还请姑娘勿怪。早晚杀了你。那总要等我打完仗再说，要不在战场上杀戮同袍，姑娘也要跟着一起死。赵军的攻势该是完了，蒙骜让将军们都来大营商议。领命。末将我马参见武安君。今日战果如何？禀武安君，今日斩敌数千，但我军伤亡亦是不小。赵军还剩下30万有余。我秦军虽比赵军人多，但今日来伤亡亦是不小。各位将军可有破敌良策？借武安君神威，45万赵军被我们困于此地，又与赵国粮仓大梁山断了联系，如今已经被围42天。若此时将口袋收紧，当能一口吃下这剩余的30万赵军。王和将军不知，如今我秦军不光要围着这30万赵军，还要应付从晋阳、邳阳、长平等地赶来的援军。如今再收紧包围圈，恐怕力有不逮。不必收缩包围，赵军困于此地已有42日，军心已然不稳。赵括此时想的只有突围2字，且这几次突围有实有虚，我断定赵括下一次突围定然竭尽全力。我们要找一个机会，一个能将赵军主力斩落的机会。启禀武安君，我有话说。大胆。无妨，你说。敢问司马耿将军，哪里的援军距此地最近？晋阳方向的援军距此地已不足100里。那既然如此，赵军被围困这许多日，如武安君方才所说，此刻赵军想的应该便只有突围一事。既然晋阳守军已然离得很近了，只要赵军的主将没有饿昏头脑，想来必然要从晋阳方向突围。若是我们能在他们突围的路上提前布置军力，便能一举将赵军的主力斩落。小兄弟，你的想法居然与老夫不谋而合。这番推演不过是虾仁根据自己上一世的记忆，原本白起便是通过这样的方法才让赵军投降，如今倒是由他说了出来。蒙骜将军听令，在，命你率10万军士死死守住谷口。得令。王和、王陵将军听令，在，命你2人各自率领10万军士埋伏于两侧。若赵军与蒙骜将军交战，王和、王陵2位将军便趁势从两侧杀出，截断赵军首尾。得令。司马耿将军，在，你带5万士卒直扑晋阳，攻下晋阳城。那前来救援的赵国士卒便尽数成为漂泊浮萍，到时任我杀之。得令。诸位将军，此战关乎我大秦国本，容不得半点闪失。此战若成，秦国将再无敌手。诸位，拜托了。打疼了没有？要不你去试试。果然，女儿都是老爹上辈子的小情人，哪里有不爱女儿的父亲呢？启禀武安君，小人想上战场。小兄弟刚才那番言论，便能立下奇功，再加上小兄弟受了伤，还要再上战场。小人只是轻伤罢了，还能持戈再战。方才听了武安君的布置，既然是斩落赵军主力的一战，小人自是不想错过。小兄弟好志气，既然小兄弟执意如此，那老夫便准了。小兄弟如今已是神长，方才那番言论更是又立新功，老夫现在封你为百夫长。多谢武安君。虾仁道完谢，便是起身离开了，说出了记忆中白起自己的计策，便被提升为百夫长。果真，知识就是力量啊！长平之战的第45日，虾仁看着身后的100人，思绪万千。这身后的士卒便是他的。营救此时也被提升为了10长。姓嬴的，你姓嬴，难不成是宫里出来的王子？俺哪能有那么好的福气？俺原本姓赵，俺爹和俺的2位哥哥都死在了长平，俺入伍时
大王特地赐俺银杏，也算是光宗耀祖了。咱们的大王是个好大王，主帅更是武安军，这仗哪有不赢的道理？还有咱们秦国的律法好，咱们的粮食多得吃不完，还能靠军功进爵，其他6国哪有这般好的事儿？秦国如今自己来到了这里，真是痛快。听说是你向武安军提议，咱们在这条路上设伏的，要是人家谋来，你该怎么办？武安军同意的，要死也是他先死，老子随后就是。再者说了，你就这么不信老子？俺不信你，可俺信武安军。咱们武安军就没打过败仗。赢了，这下你不信也得信了。赵军来了，人在哪呢？要是赵军能来，俺给你端1个月的洗脚水。这恐怕是世界上最早的炮兵协同步兵了吧？弟兄们，是我赵括令你们入此绝地。现在晋阳的援军已经快要到了，跟着我杀出去。刚才那话不算成果。嘿嘿，不成，1个月的洗脚水，你可别忘了。天佑我大秦终于来了，全体进攻！兄弟们，随我斩杀赵括！赵括，小爷来了！赵括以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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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赵括以秦。你叫什么名字？家人。好名字。听说你们秦国以人头算军功，我赵括今日被你所擒，但绝不做阶下之囚。这颗人头送与你了。哎，真是一颗大好头颅啊！你这小子还真是个疯子，肩膀没事吧？脚伤而已，无事。小人一时疏忽，让赵括纳私自刎了，小人请罚。你要上这剑可不简单啊！待会儿若是武安军找你要，你可是要给。这是甚个说法？当年本将也在武安军身边，若不是武安军神威，怕是回不来了。不过这仗总归还是没赢。这个赵括就是赵国马副军赵奢的儿子，你手上那把剑也是赵奢当年用的。这剑当年武安军率部逃出包围的时候，便是立誓，迟早有一天要把这剑拿在手里。那我算是给武安军还有将军您报仇了。臭小子，和老子回营！老子的人宰了赵括，你们2个家伙羡慕吧？他娘的，我的手底下为甚就没这等人呢？这小子前几日才提奇谋，如今又立大功。我说小子，姓蒙的这家伙是个出人，要不你跟我混？我跟着蒙将军挺好的。爹爹，你能不能不要再逗女儿了？你就不能看会儿地图吗？爹爹无事可做了，你没听到远处的厮杀声停了吗？大局已定。那爹爹，你说谁赢了？爹爹可曾败过？是，爹爹是大英雄，战无不胜。你爹爹我不是大丈夫，也不是甚大英雄。武安君，你看看这是什么玩意儿？看来我和这小子的猜想是对的，赵括死了。本该是生擒的，是小人一时疏忽，才让他自杀了。无妨，我秦国不缺一个赵括，将那剑拿来，我看看。当年穰侯派我去进攻大梁，赵国马副军赵奢将我围困于林中，如今此剑入我手，也不知赵奢于九泉下是何感想。武安君若是喜欢，便是拿去。将军来之前嘱咐过，若是武安君想要此剑，小人不得留。你这小子想要此剑，直说便是，还要拿话来点老夫。这把剑是你的了。至于你擒杀赵括之功，先封你为千夫长吧。你跟在劳夫身边吧，日后回了咸阳再行封赏。还请武安君赐名。我秦封有无一，如此便叫做大封。这什么鬼名字？谢武安君。武安君没你这么抢人的。有多少降卒？还没算出来，应该有20万左右。知道了。武安君，晋阳已被我攻下，来援救赵括的3万赵军尽数斩首。猜。如此一来，邯郸唾手可得。我即刻修书一封，速速快马传递于咸阳，将此消息告知于王上。大秦已再无敌手。
左肩又伤了，让赵阔纳斯刺了一剑，不妨事的。去医官那里治伤吧。等我们拿下邯郸之后，便是能班师了。邯郸是拿不了的。你说什么？没说什么。去治伤吧。诺。丫头，你说这小子怎么样？你想不想嫁给他？爹爹是觉得不错的。谁要嫁给他，我早晚杀了他。咱们劳秦人有句话，打是对狼的疼，骂是对狼的爱。哼，不理你了。王上让你带了亡命过来，你可曾看过？我又不是嫌自己活的日子够了，你慢慢看，我去陪陪那丫头。来人，速去让蒙骜、王陵、王和、司马耿4位将军前来见我。大王这是怎般意思？难道是让武安君杀了这20万降卒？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大王定是受了谗言，休要非议大王，亡命不可违，诸位都去做准备吧。热。我意于今夜子时坑杀赵军20万降卒，明日午饭过后班师，诸位可有异议？我的没有。大秦的雪下得好早啊！登徒子，胆小鬼！我爹爹让你进大帐一趟。爹娘，我已经把他带过来了。你这孩子还真是越发放肆了，竟然敢跟着来了这长平。好在没出神事，要不然娘可是要心疼死了。娘，孩儿知错了。诺，这就是救了你孩子的那个小兄弟，你一定要见人家。如今人家来了，你倒是先和女儿腻歪起来了。虾仁，这是我的夫人，穰侯魏冉之女魏兰。小人拜见夫人。小女不懂事，战场之上多谢小兄弟了。你这糙汉子，女儿都这么大了，难得有这般俊艳的后生，你要多留心留心。娘，你要道谢也道过了。泽儿，你带着你娘出去转转，虾仁坐吧，陪老夫喝酒。敢问武安君一句，可是要将那20万降卒尽数坑杀？你是如何知道的？我知道秦国如今也没剩下多少粮食，无法养活这20万降卒，且就算秦国能养，也会担心他们心有不负，日后再反，如此杀便是最好的办法。不错，今夜便要行动，同我喝完酒后便去做准备吧。另外，明日便要班师了，你早做准备。虾仁虽然早就知道结果，但还是问了一句：如今邯郸唾手可得，为何班师？我大秦的相邦范雎与老夫不和，应该是在大王那里说了些甚。长平一战，我秦军死伤过半，再加上相邦那些话，也难怪大王动摇。只是如今邯郸唾手可得，班师真是可惜了。还请武安君莫要伤神，再打回来便是。怕是没有那般容易了。夜晚，天空是格外的漆黑，月亮被一层又一层的乌云遮盖住了。秦军的营地上却是燃起了一个接着一个的灶台。我说瞎傻子，咱们秦军这大半夜的做饭，吃甚的饭？这饭是做给赵军吃的。那些个赵军一个个和饿死鬼一样，他们一个人比我们3个人吃的都多，还要给他们做饭。让弟兄们做好准备，检查好戈矛、弓弩，一样都不能少。这次要杀的人多得很呐。这仗都打完了，还杀谁啊？要说是夜袭邯郸类，咱这还有段路，一夜也跑不过去啊。杀的就是那20万赵军，你也说了，他们一个人比我们3个人吃的都多，咱们养不起呀。杀降卒这样的例子要是开了先河，日后要是咱们秦军背负，怕是也是同样的下场。没办法，王上下令，武安君草刀，你能如何？让他们吃顿饱饭再走吧。又是20万条人命归天啊！好吃吗？好吃。好吃就多吃些吧。没办法，只能杀了。但愿你我日后不要被俘才是。如果我被擒，会像赵括那样自尽，就是不知道将军你了。该动手了，让他们吃完饭吧，做个饱死鬼也别糟蹋了粮食。吃完了就不好杀了。武安君器重你小子，你小子也能，但是你得记住，为将者不能对敌人有一丝一毫的手软。家人受教了。弓弩手预备。这是要干什么？前举要撒将，快跑！放箭！你怎狠得下这个心？
亡命难违。你带来的那份帛书上写的便是要我早下决断，什么决断？无非是杀降罢了。为什么一定要杀呢？不杀他们，我们秦国人就要饿死。你说杀是不杀？你从小便是喜欢战场，如今看了这番景象，可还愿意？既不愿意，等明日班师回咸阳后，跟着你娘在家吧。大秦不缺一个女将军，我白家却是缺一个好丫头。大饼真好吃啊！虾仁原本是一名特种兵，穿越到了长平战场上，救下白起之女白起，利用后世记忆献策立下奇功，生擒赵括，被白起封千夫长。白起夫妇，丫头嫁他如何？丫头，你觉得外面那个后生怎么样？我可是听你爹爹说了，那后生这次回咸阳可是又要封赏，似他这般年纪便有如此军功的，就是你爹也赶不上，你当真不喜欢？哼，我迟早杀了他。末将白起参见我王。武安君，快请起！武安君于长平大破赵军，自此我秦国29州，请受寡人一拜。这就是那个擒杀了赵军主将赵括的小子。正是，若是无他，长平之战当还是要些日子。如今他已是千夫长了。千夫长哪里能够？是武安君小气了。我大秦有如此儿郎，真是天佑我大秦。寡人这便是封你为武大夫，任蓝田大营副将，协助蒙敖统领蓝田大营里的12万秦军。你可敢要？虾仁听了这番赏赐也是一愣，这些日子也是了解了不少秦军的赏罚制度，自己立的功勋可是远远不够的。但想起白起和自己说过的那些话，虾仁也只得咬牙接下。末将敢要，谢大王。这小子能与武安君的见解不谋而合，想来也是统兵之才。武安君封武大夫，过分否？不过分。赵王万年！赵王万年！赵王万年！那不是我儿子吗？儿子。这老爹难不成是个缺心眼吗？没看见自己正和秦王站在一起吗？还敢出来拦车，请大王恕罪。这是微臣的父亲，微臣久战未归，家父看了微臣，难免一时激动，还请大王恕罪。既然是你父亲，那你便陪他去吧。寡人岂能夺了你与老人家的天伦之乐？寡人准你3日的假，3日之后，你自去蓝田大营述职吧。臣谢大王隆恩。我的爹啊，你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场合，险些你就没命了。我还年轻，才58岁，我可不想死。你小子，这不是没事吗？咱们回家，爹给你做饭吃。嘿嘿，咱们回家。我儿出息了，真是出息了，都和大王站在一起了。虾仁上一世是个孤儿，从小便是无依无靠的，这才养成了他这好勇斗狠的性子。如今有了父亲，有了家，对于他来说倒是一种慰藉。儿子如今是武大夫爵，又是蓝田大营的副将，王上还准了儿子3日的假，而这3日哪儿都不去，就在家里陪老爹你。我儿懂事了，真是懂事了。虾仁突然想起便宜老爹是个打铁的，正好自己让他帮忙做些东西出来。爹，咱家里有能写字的东西吗？老爹闻言忙是朝着屋子里跑去，从里面拿出一份竹简和一把刻刀来。咱们家穷，买不起墨和笔，不过儿你出息了，该是能好上许多。这便是够了。爹，你看看这玩意，你能弄出来不？这是个啥脸？没见过啊，不过打倒是能打一副。能打便好，这玩意是儿子自己想出来的，叫马镫。儿子在战场上骑马擒杀赵军主将的时候，因为脚下没个支撑，让那家伙给我拽到了马车上，便是想着弄这么个玩意出来。我儿受苦了，我儿放心，爹一定把这玩意给你弄出来，以后只有我儿拽别人的份。对，只有我拽别人的份。得，快吃饭，再不吃就要凉了。爹，你也吃。第2日，虾仁正在家中看着兵书。既然要带兵了，那看些兵书总是不错的。不过上面写着那些小篆，却是让他烦得很。虽然这躯体的上一任主人认得这玩意，可虾仁作为一个现代人，看起小篆来依旧是吃力不少。敢问阁下是？武大夫莫怪，在下来的唐突了。在下乃是襄邦大人府上的郑安平，武大夫没去过襄邦府上，自然是没见过我。你就是襄邦大人的毛子恩公？那都是些不堪回首的往事，武大夫莫要再提了。敢问您此来何意？这是作甚？打开。什么条件？武大夫何出此言？阁下真不知道，那阁下请回吧，礼物我就收下了。武大夫，你便无趣了。
在下不过与你调笑两句。你看看你，现在总是可以说了吧？武大夫心知肚明，我家襄帮与武安军素来不和，可是奈何秦军大将都是武安军所提拔，襄帮在朝堂上的声势也不如武安军，所以便是想着用这些银钱来拉拢本将。说拉拢便是小气了。襄帮大人爱财，似武大夫这等青年才俊，自然该为襄帮所用。阁下方才说什么？为襄帮所用？正是。襄帮算个甚狗皮东西！虾仁，你岂敢于大庭广众之下侮辱襄帮？你信不信？信不信？信不信什么？难不成襄帮大人还能取走我这颗头颅不成？至于侮辱襄帮，哪有的是？本将身为秦将，自该忠于大王。你方才说为襄帮效力，和大王相比，襄帮不就是个狗皮东西吗？别说襄帮了，这秦国谁能和大王相比？那我换个说法，武大夫可愿意与襄帮大人交好？若是愿意，这东西便是我的。自然。抬进屋子去吧。武大夫真是明事理之人。好了，东西收到了，阁下可以走了。走了。结交嘛，我明白的，无非就是交朋友嘛。实在不行，你们抬走一箱子，算是本将给襄帮大人的回礼了。东西我收下了，你们可以走了。虾仁，你岂可如此无耻？好了，不和阁下卖关子了，我虾仁不傻，劳烦阁下回去告诉襄帮，我虾仁忠于大王，信于武安军，唯独与他襄帮没甚关系。若是襄帮问起来，你便这样说吧：长平之战，我秦国几十万儿郎浴血，却因为襄帮几句谗言，放弃了唾手可得的邯郸。襄帮在朝堂上提远交近攻，对秦国有利，可是在大王面前又进谗言，便是不好了。就这么着吧，滚蛋！连滚！这些东西都是怎么来的？皇上赏赐的。如此便好，爹还以为是儿女收了人家钱呢，这可万万不成啊！这受贿可是催命符，咱家可还没过几天好日子呢。儿子明白，绝不和那些阿杂货同流合污。你看，爹给你把这玩意打出来了。爹，我得去武安军的府上一趟，午饭应该是在那里吃了。你叫什么名字？方才对姑娘多有冒犯，还请姑娘勿怪。诺，这就是救了你孩子的那个小兄弟。你当真不喜欢？哼，我迟早杀了他。你这两只鸭子绣的不对呀，鸭子的嘴巴要长一些。你怎这般胆小啊？哼，我绣的是鸳鸯，你个登徒子。臭小子，你倒是长本事了，竟然敢欺负起我的女儿了！这小妮子咋还告状了？武安军明察，我可不敢，我就是开了两句玩笑罢了。哼！你不是说找我有事吗？若是些无用的事，看老夫如何罚你。武安军还请一步出去看，这件事于秦国可是有大利。待会若是没甚东西，看你小子如何收场。武安军请看此马有何不同？你要给我看的就是那个。正是，武安军可愿骑上去试试？好小子，你是如何想出来的？虾仁有些不好意思，说出了自己被赵括从马车扯下来的那段事情。很好，你能在战后总结出这么个东西，便是又立一功。只不过大王给你的封赏太重了，便不再给你封赏了。这封赏大王给不得，武安军却是给得的。说吧，你小子想要什么？蹭顿饭总可以吧？你这小子，今日我让夫人多做几个菜，咱们二人不醉不归，算是给你的赏赐了。相国大人来找过我，找你作甚？行贿？礼我倒是收着了，不过送礼的人却是趴着出去的。为甚要得罪相国？倒是也没甚，我们这些人在前线玩命厮杀，却因为人家几句话就将战果付之东流，是个人都有怨气。午饭后，虾仁刚回到家中准备看兵书，屋外却是又下起了雪。虾仁，你给我滚出来！爹，我出去会，今日的晚饭也不费留了。你这又是去哪？那个武安军的女儿来了，儿子我准备打算把她讨来，给您老做儿媳妇，您说成不成？滚！你这是甚个意思？我来揍你！靠你身后的这位兄弟嘛，敢问兄弟叫甚？蒙武。哦，原来是蒙敖将军的儿子。不对啊，你应该在蓝田大营才是，偷跑出来的。关你什事？难道就不能是我爹准我出来的？那应该是有能证明的东西在的。我是蓝田大营的副将，该是能管着你的吧？把东西拿出来看看。喂，我是来揍你的。
你怎地盘问起我的打手来了？哼，那倒也是，不过光靠这位兄弟怕是不够吧？要你管，打了再说。等等，咱们赌点什么吧？你说赌什么？这样吧，若是我输了，我便脱光了衣服在咸阳城里跑一圈；要是你输了，你今日便随我处置，如何？好，我同意。在这里动手，难免打坏东西，咱们蓝田大营走一遭吧。去就去。稍等我一下。马可只有这一匹，白姑娘若是不嫌弃，就和我共乘一马。白泽虽然不愿意，但是让他跑着去蓝田大营也是够累人的，不情不愿地坐在了虾仁的马上。蒙武却是傻了眼。那我呢？切，自然是走着去了。蒙府是有马，但我想你应是不敢回家吧。雪花飘飘，北风萧萧。娘脸，老子怎的挑了这么个苦差事？刚从军营跑出来，又要跑回去。现在没有你们怎么活呀？现在。听说虾仁提前回了蓝田大营，蒙骜也是走了出来，看着虾仁身边的白泽，便是怒道：我家那小子今日擅自出营，可是你这丫头撺掇的。将军莫生气，蒙武兄弟在后面呢，我这马只有一匹，只能带一个白泽了。老子就在这儿等，看我怎么收拾那个小子。将军在下与蒙武兄弟和白泽姑娘打了个赌，将军若是不嫌弃，让我替将军您收拾他如何？不过你下手定然不要轻了才是，千万莫要顾及本将的面子，只管往死里打，但也别真打死了。将军还请放心，有分寸。爹，等你休息好了再开打，我先进营了。你就是打赢了虾仁那小子，老子也得收拾你。蒙武，你要是输了，我就再也不理你了。我这是招谁惹谁了？比什么？咱们就比拳脚功夫吧，比兵刃难免要受伤。白泽姑娘可愿意陪小人游一圈咸阳？你说的惩罚就这个？不然啊，我若针对你如何？恐怕武安君要把我千刀万剐了才是。知道就好。方才多有冒犯，如今为姑娘牵马，算是赔罪了。这四方馆是做甚的？那些世子吵架的地方，你怎的连这都不知道？姑娘可愿意与我进去看看？随便你。所以，我们儒家论人性，以善导之，自可罢兵止战，天下太平。我打赌，百家争鸣，不知姑娘喜欢哪一家？谁能治国，便是喜欢哪家。倒是这么个理。先生何故发笑？将军来这四方馆作甚？难不成行武之人便不能入此地了吗？在下李斯是楚人，想入秦地以求一官半职，奈何没个名头，不好混啊。先生若要名头，稷下学宫却是个好去处。没钱去。先生还未曾回过在下方才的问题呢。台上这两个，一个是儒家，一个是墨家，听他们吵得热闹，无非就是在人与兼爱肥公之间吵个不停，于强国根本无用。那先生可有见解？在下认为，强国需靠法家。就拿秦国来说，若无商君之法做底子，恐怕也没有如今这般气象。当然，还有将军这样的兵家，亦可强国。既然先生知道强国之根何在，那为何还如此落魄啊？才疏学浅，应该再读些书才是。在下愿意助你一臂之力。先生方才说差个名头，如今又说还需读书，如此一来，稷下学宫便是个好去处，以此做先生路费，可够？够了。可将军为何助我？才听了先生的话，在下想赌一把，赌你李斯能成大才，不过有个条件。将军请说。那便是先生从稷下学成之后，当归秦国。不知将军名讳，还望告知。若本将为战死沙场，到那时与你李斯同朝而立，自然便认识了。这位将军还真是性情中人。现在去哪？姑娘可愿意请我吃顿饭？你自己没钱，方才都给那个叫李斯的家伙了。若是姑娘肯请我吃顿饭，那便可以回家了。好，一言为定。敢问姑娘，这进贤居可是当年张子见惠文王之地？正是。今日午饭便是在这里吗？不然还能去哪？赶快吃完，赶紧滚蛋。姑娘对我如此愤恨，家人不知哪里得罪了姑娘，还请姑娘告知一二。你在战场上对我有轻薄之举，那是为了救姑娘命。若姑娘真的在意此事，在下给姑娘赔罪。还有你打烂了我的。
那是武安君命在下去做的，若不是在下，姑娘不死，怕是此刻也是还在床上。哀哉赵国45万儿郎啊！痛哉赵国虎狼之情男人，坑杀20万降卒。虎狼之情，白起人屠。姑娘可是不愿意听这些话，若是不愿意，本侠愿为姑娘当一次打手。不用了，我爹自己也承认，赵国吃了这么大一个败仗，让他们说去吧。姑娘明理，只不过在下也是被骂了，在下也是刽子手之一，如今听到这话，难免自愧于心，在下不愿意听。姑娘稍后片刻。其实我也不乐意听的。你是何人？本将便是你方才骂的虎狼，坑杀你赵国20万降卒之时，有本将一份。本将腰间这把佩剑，便是你家将军赵括的。你就是擒杀了我赵君主将的那个疯子。本将虾仁，赵括是死在本将剑下。你是何人，也敢在本将面前放肆？我叫毛遂，我不远千里从赵国入秦，便是为了骂上你们这些屠夫一番，以泄心头之恨。你这家伙真是讨厌！若有本事，封王拜相之后再来骂；若是要以白衣之身来骂，本将就站在你面前，可敢来杀？末将参见武大夫。本将自小家里就穷，秦律也不明白，我可是犯下了秦律。是武大夫，您在市集与人私斗，军法秦律均是犯了。那便走吧。哦，对了，这个家伙方才辱骂我大秦将士，更是辱骂王上，辱骂武安君，该当何罪？驱逐出秦国便是。我那厅里还有一位姑娘，是武安君之女，劳烦将军派人替我将那姑娘送回去。自是应当。你叫什么名字？末将李信。知道了。可否能给我找本大秦律来读？自然可以。可否再帮我一件事情？武大夫请说。我家里有位老爹，若是久等不见我，回家难免担心。可否派人去我家里一趟，就说我喝多了，在武安君家里睡下了，明日一早去蓝田大营述职。好。大秦律若是按照虾仁这个罪来说，是要被砍去一条胳膊的。虾仁看了看自己的右臂，就你了吧，反正也受过好几次伤了，砍了便是砍了。王上，这他娘的不会把营妓给招惹来了吧？武大夫身在牢狱，还不改看书之志，好情啊！王上，罪将虾仁参见我王。武大夫看的是甚？回禀我王，我看的是秦律。那武大夫可知自己犯了甚罪？知道，按大秦律法，市井私斗当砍去一条胳膊。虾仁不敢狡辩，只求我王速速下令，也好让虾仁免受煎熬。今日你我先不谈秦律之事，武大夫对寡人可是有怨气？罪将不敢，莫要欺君。回禀我王，怨气是有，我王让在前线征战的将士放弃了唾手可得的邯郸，虾仁想不通。我王可是听了谗言。那武大夫觉得是谁的谗言？自然是相国大人的谗言。不必拘束，武大夫你知道的，只是不说罢了。且你心中的怨气大多都在相国那里，要不然也不会收了相国大人的礼，还将相国大人派去的人给打了出去，是吗？武大夫不必惊慌，这咸阳城是我嬴姓的咸阳城，是寡人的咸阳城。若是寡人连自己家里的事情都弄不明白，那还配当这个秦王吗？我王圣明。寡人负了在前线的将士，便当不起武大夫这圣明二字了。不过寡人确实没有辜负秦国。虾仁不解。寡人知道丞相是害怕武安君再立不世之功，那他便大权旁落。试问，若我秦国将相不和，如何一统天下？有味草药叫做甘草，煎药时起调和之用，时常会用到。既然我秦国不能像赵国那样有断将相和的美事，那寡人便充当这位甘草吧。听了嬴稷的解释，虾仁也幸福了许多。果然，秦昭襄王又哪是那么容易被蒙蔽的？想要蒙蔽眼前这个头发已经有些花白的秦王，恐怕也只能在他自己愿意的时候了。武大夫是我秦国新星，不知对于接下来的局势有何看法？我王还会攻取邯郸，但应该不会用武安君了。就如同方才所说，若是武安君再立军功，恐怕除了大王，便再也无人能压制武安君了。这不是大王想看到的局面。若是能拿下邯郸，大王便能顺势灭掉魏韩两国，自此三晋进入秦国版图，东出再无障碍。到那时齐楚两国皆成鱼肉，任大王宰割。武大夫大才，所思所想与寡人一模一样。如此大才，寡人怎能让其失了一条臂膀？虾仁听到嬴稷的话，意思是要饶了自己，确实有些猛了。可是秦国律法严苛，根本没有轻易饶恕的道理。武大夫打那赵人打得好啊，寡人也看不上那些似女人一般的男人，只是秦律有令，不得不入这监牢，是吗？武大夫可是忘了马镫，今日武安君来找过寡人，给寡人看了你所研究的马镫，甚好。若有了此物，那我秦国骑兵从此可以傲视九州，再无敌手。
赵国有幅符旗，而我秦国有武大夫之马镫，如此大功，还不能抵消武大夫这一条臂膀吗？我王胜明。武大夫，你是寡人见过最为优秀的年轻人，莫要负了寡人，负了秦国。虾仁誓死报效大秦。第二日，虾仁便被放了出来，到了蓝田大营述职。其实都是营妓刻意庇护的缘故，若营妓真的不在乎他，那虾仁的一条胳膊定然是保不住的。昨日出手没轻没重的，没把蒙武兄弟给打坏吧？嗨嗨，你昨天的那几手我不会，你得教我。虾仁昨天比武，用了上辈子在部队里学的格斗术，这种格斗术自然是这些秦军没有见过的。蒙骜也是颇为有兴趣，虾仁倒是不介意都交给秦军。末将虾仁参见蒙敖将军。你小子这几日可是没闲着，听说昨日离开之后还打了赵人，若不是大王，险些被砍了一条胳膊。对了，这玩意就是你弄出来的马镫？正是，虾仁也是靠着它才免去了灾祸，只不过如今还是没产出来。我这一副是我家老爹打造的，将军上去试试。嘿嘿，老子等的就是你这句话。真他娘的痛快，骑在马上稳的一匹，就和老子站在地上一样厉害。听到蒙骜的赞赏，虾仁也是谦虚了几句。蒙骜拉着虾仁进了大帐，然后给虾仁介绍了蓝田大营的情况。这个是我儿子，如今是千夫长，你们已经认识了，就不用多说了。至于这位叫做桓一，是原来的副将，不过你是大王钦点，以后你说话比他好使。不敢不敢。家父将木要谦虚，单说生擒赵扩那件事，那便是足够让桓一信服了。以后桓一听家父将的。蒙骜将军，我还有事，就不多留了，要不然在场上的那些个新兵，怕是要闹事。这位桓一将军平日里负责新兵的训练，至于你做什么，我还得再想想才是。不过你小子手上的那些功夫，可得拿出来教教咱们，莫要藏私。自是不敢。我听说你有个战场上认识的兄弟，也在大营里。我之前掌管的那1000人都在营里。废话，武安军入城使用的便是你这1000人，如今自然是被划到了老子的蓝田大营里来，还没有安排千夫长是谁，你去见见。好，去看看。那批正在练刺杀的人，便是你之前的兄弟。想好千夫长是谁了吗？营僚如今是个甚职位？那个叫营究的小子，在入伍之前便是有了爵位，如今在军中是百夫长。这小子让蒙上赐了名字，真是有福气。那就他吧，蒙敖将军不会说我徇私吧？老子又不是闲得蛋疼，你说是谁便是谁。那就多谢将军了。将军不是要我手上的功夫吗？我先教会这1000人，再让他们去教他人，如此不出1月，全军便是都会了。如此甚好，还是你小子有办法。既然如此，那虾仁就不叨扰将军了。我下去见见那帮兄弟，1个月之后定然给将军一个满意的答复。营僚何在？在。虾傻子。哦，不对，小人营救拜见虾将军。你我之间不必这么生分，你如今是百夫长了吧？我再给你提拔1级，你接我的班，把这1000兄弟带好。如今你虽然是咱秦国的红人，可也该收敛一些才是，哪能这么提拔？你是说我假公济私？老子像是那般人吗？已经和蒙敖将军商量过了，你怕个甚？还是你小子他娘的够意思，老子没白交你这么个朋友。和你说个事，老子看上个丫头，以后你见了直接叫嫂子。谁啊？武安君他闺女。我勒个娘咧！你小子真他娘的有种！那是。兄弟们，你们说说，这人身上哪个位置最硬？是手是脚最硬？放屁！明明是脑袋。停，说手脚的算是说对了一半，至于说脑袋的，他娘的，难不成你要把头伸过去给人砍吗？这人身上最硬的地方是膝盖。你们不信你们拿拳头往膝盖上砸一砸试试。他娘的，硬的和块石头一样。将军说的没错，是的，好硬。那我再问问你们，平日里练的那些个手上功夫是为了什么？杀人。对，就是杀人。其实那些所谓的功夫，就是怎么杀人快，怎么来。现在我和营僚给你们演示一番，稍后两对战。营僚出列，与本将比试，给兄弟们做个演示。瞎傻子，老子好歹就过你的命，就不能换个人吗？你别真把老子给打死啊！放心好了，我有分寸。再来啊！还来？这可是你逼我的。他娘的，早饭白吃了。
今日咱们这1000人喝酒吃肉，人人有吃，本将自掏腰包。若是谁能在之后的对抗中把对面打趴下，加肉半斤。去找蒙敖将军，让他派人出去买酒肉回来，就说是我说的。你得请老子单独吃一顿才行。被打趴下了的，今日还是跟着其他弟兄吃饼吧，打赢了才有吃。将军，你方才不是说人人都有吗？老子改主意了，不行，有本事的吃肉喝酒，不过记住了啊，不要把人给老子打死了，脖子和裤裆都不准打，后脑和眼睛也不准打，其余随便。将军，哪打伤了咋办？怪你自己没本事，活该受罪。开打！小子，照你这么个练法，我看今日要把医官们给累死才是。那是将军的事，反正我只管训练。若是士兵们伤了没人治，我可是要骂娘。你这小子，放心吧，老子才去了咸阳城，请了大夫，保准管够。不过你小子花钱是真不客气，咱们大秦的军队里还没有哪个将军肯自掏腰包给底下的弟兄们买吃的。这钱嘛，生不带来，死不带去，花就花了。小子我一人吃饱，全家不饿，怕甚？再说了，小子我前几日发了一笔小财，这点钱算甚？怎么个说法？虾仁凑到蒙敖的耳边，把范睢送礼的事情说了一遍。乡邦大人真是越来越过分了，你才刚刚冒头，便是要拉拢你了，可见相国大人有多怕咱们武安军。怎么，将邦也给将军送过东西？自然是送过的，只不过老子却是连人带东西都给扔了出去。如今见了你这般做法，现在想来还真他娘的亏大了。所以说，将军你傻吗？去你娘的！3天的时间，虾仁便是将自己的格斗术完全的交给了这1000人。这些人几乎是人人带伤。兄弟们，手上功夫你们都是学会了，那也该替本将帮忙。你们一人教他1000人，就按本将的法子来。不过要遇到好苗子，你得给本将带回来。带回来多少人，本将都让你管着。将军，那要是带回来1万人该怎地？那他娘的领2个钱，赶紧滚蛋！老子要的是精锐，不是什么歪瓜裂枣都要。出发！虾仁的脑子里在想着一件事情，他要为秦军组建一支特种部队，人数不宜多，约莫在1万人便是足够。将军何事？虾副将把我的差事给弄没了，自然是要来跟虾副将享享清闲喽。启禀将军，小人奉命去叫其他人，可是有人捣乱，小人不敢动手，特来请示。你这混账东西，老子白教你了，谁不服，揍他娘的，打不死就成。是将军，揍他娘的。四将军这般练兵真是痛快。不过那位小兄弟教的那一批人，我是知道的，都是些市井无赖，还有山上的盗匪，不好教也是正常。将军就不怕那位小兄弟被打了？自己没本事，被打了也是活该。不过嘛，本将对于自己的那些个功夫还是有些自信的。将军若是不信，一步看看。走，去看看。虾副将，你教出的人怎的抱着脑袋？这哪里像是要动手，分明是挨打吗？将军莫要窥一斑而见全貌，看了才知道。将军看见了吧？这便是老子教出来的4次翻招式，桓义倒是头一次见过。其实这还是手下留了情的，要是直接对着脖子来一下，将军觉得结果如何？江将军，桓义佩服。我说你们2个家伙倒是好清闲，老子累死累活的。谁让我们2个是副将呢？蒙敖将军，您是主将，自然该劳心劳力。你小子这张嘴，他娘的！不说了，武安居要你回咸阳一趟，去他府上。本以为今日是个清闲日子，武安君可真会找麻烦。这小子怎么样？我觉得不错。你们都是我大秦的锐士，我大秦的热血男儿。本将遇见一支新军，一支攻必克、战必胜的新军。你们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老子保证会让你们吃8辈子都吃不完的苦头。你们怕不怕？听说你在训练蓝田大营里的秦军有些成效。还有甚想法，与我讲来。末将还想在蓝田大营挑1万人，组成一支特殊的部队，不光要攻马娴熟、投毒、夜袭、暗杀这类的活，也是不能少。若这1万人能成，当是我秦军之宝。真的能成？当是能成的。既然能成，那便放手去做吧。需要什么，你找蒙骜开口便是。若是他不行，便让他来找老夫。老夫弄不来，便去找王上。总之，秦国会全力支持你操练这支队伍。末将谢过武安君。练兵你是好手，不知打仗如何？
这还未曾指挥超千人的人马，武安君莫要见怪。无妨，老夫还是伙夫时，便是常有些奇思妙想，总要打过才知道书房里有沙盘，你我操练一局。虾仁也是来了兴致，能和白起在沙盘上对战，可谓是一个武将莫大的殊荣。白起选了秦国，共计20万兵力，而虾仁则是选了3晋联军，共计35万兵力。战术背景是3晋攻秦，白起负责守，二人便是在这沙盘上厮杀开来。一个不慎被武安君断了粮草，败了。第一次能在我手上支撑半个时辰，也是可以了。若真要是用3晋的军队来，怕是败得更快。从孝公开始，列国合纵攻秦，便是不能同心同力。说得不错，合纵向来不能同心同力。如今长平之战之后，我秦国再无敌手，即便是6国军来，我秦国依然傲视九州。全仰赖武安君神威。可惜白起此生是上不得战场了。大王应该同你讲过，我秦国将相不和，若要权衡，就不能让我再立军功。只不过我却是担心啊。担心什么？我担心丞相与大王不知兵，若真要是贸然出兵，怕是要葬送我秦国许多儿郎。那敢问武安君可有了办法？有办法，那便是为我秦军再培养出一位战神，如此便能安稳。白起这把剑不能出鞘，便也罢了，只愿我大秦能一统天下。你方才与我谈话甚好，这人选我原本定的是蒙骜，只不过如今换成你了。小人恐怕会负了武安君所托。你喜欢我家丫头？我看得出来，我家丫头也是对你有些意思。不过这女孩子总是害羞了些，还得靠你自己。小人明白。这是我总结的兵书，你闲来无事可以看看，总归是有好处的。谢武安君。若你真能娶了我家丫头，那我们便是一家人了。可愿意帮岳父这个忙？定不负岳父大人所托，也定然不会负了白泽。1个月之后，虾仁的格斗技巧已然在秦军之中流传开来，每个人手上功夫都是长进了不少。虾仁也和蒙骜谈起了组建秦军特种部队的事情。既然武安君点了头，那我也不墨迹。这蓝田大营里你看上谁，尽管拿去。我让那些负责去教咱们秦军练拳的小子帮着物色了一些，如今还差1000人，便是想着蒙武兄弟的千人队拿来给我，他给我当副手。你这小子，我看你是把什么都算好了，才来告诉老子给你便是。你可别给老子我丢人，否则有你好果子吃。父亲放心，蒙武集结你的千人队，一会参加检阅。诺。我看这酒是喝不成了。等我这支新军建成，我请将军喝酒。你们都是我大秦的锐士，我大秦的热血男儿。本将遇见一支新军，一支攻必克、战必胜的新军。你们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老子保证会让你们吃8辈子都吃不完的苦头。你们怕不怕？这支新军，本将做主将，蒙武和赢辽为副将，而你们便是这支新军第一批人。我要让你们能深入敌后，驰骋千里；我要让你们能翻越城墙，取敌将首级；我要让你们成为让6国胆寒的恶鬼，去争取属于自己的荣耀，让大秦以你们为荣。好，现在每人马步1个时辰，扛不住的给老子滚蛋！所有人看到前面那山了吗？跟着我冲过去再回来，如此反复3次。若是晚饭之前还没回来的，那便是不用吃午饭了。这小子还真是个疯子，他要不是个疯子，怎么能提拔得这么快？虾仁组织的这次长跑又是持续了2个时辰，每次跑回来都会有专人在胳膊上绑上一个布条，以此来计数，避免有人浑水摸鱼。等到人回来的时候，只有不到6000人，剩下的4000多人有的只差1步，有的却差得很远。你们吃饼去吧，拿了饼立刻回来看我们吃肉。蒙将军开饭。他娘的，老子倒是成了这小子的丫鬟了。瞎傻子，咱这队伍也得有个名字。你小子说的对，等老子想想。瞎傻子，咱这队伍也得有个名字。你小子说的对，等老子想想。特种部队，猛虎、狼牙，秦军被称为虎狼之师，那咱们就叫虎狼军。虎王军。虾仁找蒙骜拿了假条，骑上了马，直奔咸阳城。他要打造虎狼军的装备。虎狼军被虾仁训练了1个月之久，队列、格杀精要、野外生存、战败逃生、利用飞虎爪攀爬城墙等。如今他们的身体素质强了不少，唯独缺了些装备。儿呀，你怎的回来了？老爹，你看看这玩意能打出来不？爹试试。
只要是儿你要的东西，爹一定能打得出来。这个一定不能影响手指活动，要不然可就白费了。都，这位是白泽姑娘，说和你是朋友，这些日子时常来看望爹，你们聊。白姑娘这些日子常来，怎么，武大夫可是不欢迎我来？欢迎欢迎，自是欢迎。是我爹让我没事便来看看你爹，你这家伙在军营里也不回来，便只好让我这个朋友替你尽孝了。今日定然要请白泽姑娘吃顿饭，全当答谢了。便宜了，我可不吃。好，啥贵吃啥。你之前让虾伯伯打了马镫，又是打了飞虎爪，如今又是要打什么？虾仁走了过去，给白泽说起了自己的那些想法。你脑子里想的还真多。对了，听说你的那只新军叫虎狼，正是，名字起得不怎么样，一听就是你这家伙起的。都说战场上死了的人是孤魂野鬼，留个这东西就当是墓碑了。多谢姑娘了，正好是让人打这些东西出来。姑娘说的不错，战场孤魂太多，有这东西也算下葬了。不必了，我都已经给你准备好了。不过你今日要把我伺候舒服了，才能给你。今日家人便是姑娘的人了。稍等我一下。白姑娘与我家老爹说了甚？关你甚事？对，白姑娘说的对。既然你为我牵马了，今日也不让你这家伙破费了。咸阳城外野炊，愿不愿意去？自然愿意。听说你和我爹说你喜欢我，还说此生不负我。那今日你怎的哑巴了？他奶奶的，家人，现在你怎么怂了？头掉了碗大的疤，怕啥？白姑娘，那个我喜欢你。我也喜欢你。我饿了，先给我弄饭吃。夫人，吃鱼可好？讨厌的家伙！你这家伙若是赵括知道你用他的剑来当打火石，恐怕是要气得再死一次。为了夫人，一把剑算得什么？贫嘴！你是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打你屁股的时候。你个蹬徒子！那夫人是何时喜欢上我的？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喜欢上了。你说咱们什么时候成婚呢？啥？成婚？你想的还真多。有备而无患嘛，万一我若是移情别恋了，那该如何是好？你敢？这马便是留给夫人骑回去了。蓝田大营离这里也不算太远，家人跑回去就行。耐过几日，我将那些面具连同你的打造的那些东西一起送去。谢过夫人。真是个不解风情的家伙，晚点归营能死呀。和那小子说了，身子没送出去吧？那家伙要归营还没来得及。咱们母女俩都是个苦命的人，嫁的人都是日日不着家的，你以后也要和母亲受同等待遇了。没事的，反正我爹在我小时候也很少在家，早就习惯了。傻孩子，这哪里是一样的？女儿愿意。你这小子，晚了半个时辰，一会我自去领军棍。不过将军却是要给虾仁道喜了。怎地个说法？虾仁凑到蒙骜的耳边，把他和白泽的事情说了出来。你这小子也对，只有你小子能把那丫头给降住了，不像我那个儿子，那叫一个没出息。咱们秦国是不是有首情歌来着？蒹葭苍苍，白露为霜。是的，将军。加20军棍，你们一边打一边唱，再到外面吆喝着点，通知全营，这是本将的军令。蒹葭苍苍，白露为霜。所谓一人，在水一方。传蒙将军令，下部将受军棍，全军唱蒹葭苍苍，白露为霜。所谓一人，在水一方。瞎傻子，挨揍了！不行，我得去看看蒙武将军。你去不去？晚了就看不上了。等等，老子。这林子里豺狼虎豹多了去了，再不济也有几条毒蛇。老子还没娶媳妇呢，可不想死在这呀！老子却是马上就要娶媳妇了。将军，谁家姑娘这么有福气，能当将军家的媳妇？还能是谁？就是咱武安军的丫头呗！一见面他就喜欢上老子了，死缠着不放。上次咱们营里不唱了蒹葭吗？你们只知道我挨军棍了，不知道为啥吧？为啥？那时候老子刚和那丫头定了婚事，一下子没忍住。那将军你可真有福气！他娘的，你是说老子配不上那丫头？那丫头再怎么神气，来了也是要给老子端洗脚水。嘿嘿，说错了，将军和咱武安军的闺女，那是天造地设的一对。
蒙武兄弟，我知道你也喜欢白泽那丫头，我这也算横刀夺爱了，不怪我吧？老子喜欢她不假，但是你比老子强，她也不喜欢老子，老子也不是那小气的人。不过依我看，是你给她端洗脚水还差不多。就这么看不起老子？那等哪天回了咸阳，我去说说。就不能给老子留些面子？兄弟们都听清楚了吧？咱们将军怕自家婆娘。